撑着油纸伞，独自彷徨在悠长悠长又寂寥的雨巷。我希望焚着一个丁香一样的结着愁怨的姑娘，她是有丁香一样的颜色，丁香一样的芬芳，丁香一样的忧愁，在雨中哀怨，哀怨又彷徨。他仿佛在这寂寥的雨巷，撑着油纸伞，像我一样，像我一样的默默踟蹰着，冷漠凄清又惆怅。他静默地走近走近，又投出叹息一般的眼光，他飘过像梦一般的像梦一般的凄婉迷茫，像梦中飘过一只丁香的我身旁飘过这女郎，她寂寞的远了远了，到了颓圮的篱墙，走进这雨巷，在雨的哀曲里消了它的颜色，散了它的芬芳，消散了甚至它的叹息般的眼光，丁香般的惆怅。撑着油纸伞，独自彷徨在悠长悠长又寂寥的雨巷。我希望飘过一个丁香一样的结着愁怨的姑娘。